欧洲就乌克兰停火条件和维和达成一致，驻乌行动取得重大进展。乌军再度换将，全面打击俄军指挥部、基地等目标。乌军突击克里米亚首府，长海王星导弹打得俄军船只不敢现身黑海。乌军反击持续，摧毁哈尔科夫俄指挥部，强渡第聂伯河，成功建立了滩头堡。活塞18枚导弹袭击美航母打击群。美国退出调查俄罗斯在乌克兰犯罪行为的国际组织。法国议员呼吁美国归还自由女神像。精彩资讯即将开始。英国首相斯坦默与29个国家的领导人举行视频会议后，将组建1万人的维和部队，35个国家承诺提供武器、后勤和情报援助，20个国家将出兵。3月17日，消息人士告诉《泰晤士报》，英国如果向乌克兰派出维和部队，可能会无限期留在那地。报道称，这将是英国对乌克兰的长期承诺，以支持和平协议并遏制俄罗斯。法国总统马克龙则透露，这支1万人的欧洲维和部队不会全部进入乌克兰，其中数千人会部署在乌克兰3大城市，即基辅、利沃夫和敖德萨，另一部分则部署在乌克兰的邻国，以便在俄罗斯违反停火协议时迅速进入乌克兰进行支援。马克龙声称，欧洲将为乌克兰提供4点安全保障，即通过新举措继续支持乌克兰，优先提供其所需的装备和武器，协助乌军进行改革和重新武装，让其能够有效抵抗俄罗斯的新攻击。3. 未来可能以志愿者联盟为基础向乌克兰派遣军队。4. 加强欧洲防御，增加投资和军队之间的协调。目前，英法向乌克兰派遣维和部队的计划已经进入了最后审批阶段。除了正在组建的维和部队外，欧洲还打算用120架战机在乌克兰西部上空建立天空之盾。目前已有70多位政治家和前军人公开表态支持该计划。天空之盾计划简单的说是独立于北约之外，由欧洲主导，预计将包括 F-16、F-35、幻象2000、欧洲3雄在内的各型号战机，主基地设在乌克兰的邻国波兰、罗马尼亚和捷克，为包括基辅和敖德萨在内的乌克兰西部地区提供防空保护。欧洲此举将让乌克兰空军能将更多力量调往前线，帮助实现泽连斯基提出的空中停火。一些军事专家认为，天空之盾计划要比在乌克兰部署1万名外国军人更加有效。但欧洲的2大驻乌行动引发了俄罗斯的强烈不满。俄外交部副部长格鲁什科3月17日接受消息报采访时声称，俄罗斯不会接受来自欧盟、北约等任何方面的维和部队。俄方认为所有的维和部队都是幌子，是北约的特遣队。同时，俄罗斯还要求乌克兰永远不能加入北约，只能成为中立国家。乌克兰外交部长西比哈3月17日在 ABC 乌克兰上回应称，任何国家都不应对乌克兰选择加入包括欧盟或北约在内的联盟拥有否决权。俄罗斯否决乌克兰在这些问题上的选择，就等于否认了乌克兰作为一个主权独立国家对其联盟和安全安排做出选择的能力。此外，西比哈还强调了欧洲协助监督和执行乌克兰永久停火条款的重要性，并指出乌克兰已经在与那些愿意向乌克兰部署维和部队的欧洲国家讨论具体细节。同时，他还声称，在任何未来的和平协议中都不能限制乌克兰的军事发展。30天停火协议，俄罗斯如今仍未同意，又提出一系列条件，同时在各个前线发起进攻，可见俄罗斯摧毁乌克兰主权的目标从未改变。战场方面，乌克兰换将后，乌军正全面打击俄指挥部、基地等目标。乌总参谋部报告称，泽连斯基3月16日用安德烈·赫纳托夫少将取代阿纳托利·巴西列维奇中将，成为新的总参谋长。其首要任务是提高乌军指挥体系的效率，特别是在推动军团制改革的关键时期。国防部长乌梅洛夫强调，目前乌克兰正进行系统性转型，包括重组军事指挥架构，并引入更明确的作战标准，以应对战场变局。而换下来的巴西列维奇中将则担任国防部的监察长，负责监督军事标准和改革程序的遵守情况。乌军在换将后开始重点关照俄军指挥部以及一些具有象征意义的目标。据俄媒体奥斯特拉的报道称，俄控区克里米亚首府新菲罗波尔的马里诺区传出巨响，同时伴有大范围的火灾。当地目击者声称，共听到了6起爆炸声，且火势波及到了大学城附近。目前具体的爆炸原因还不清楚，不过稍早时候，乌军向克里米亚战科伊一带发射了无人机群，当时同样导致了爆炸起火。因此，首府新菲罗波尔的遇袭很可能是乌军随后的打击目标。值得注意的是，新菲罗波尔首府爆炸恰逢俄罗斯占领克里米亚的日子。2014年2月20日至3月18日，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占领并宣布吞并克里米亚半岛，但公投结果并不被国际社会承认。与此同时，在克里米亚事件11周年之际，土耳其方面也重申了支持乌克兰领土完整的立场。土
土耳其外交部表示，他们不承认克里米亚半岛的非法吞并，并全力支持乌克兰的领土完整和主权。另外，乌克兰海军发言人普列滕丘克也于3月17日表示，因为有乌军长海王星导弹的威慑，已经有5天没有俄罗斯船只在黑海作业了。到了3月17日，乌军又夜袭了临近克里米亚的克拉斯达诺尔边疆区的港口，乌军无人机快速打向了当地的叶伊斯克空军机场和阿斯特拉罕州的一个油库，俄军被迫启动防空系统，与之展开了激烈交火。叶伊斯克空军机场附近传出了至少10起爆炸声，而阿斯特拉罕油库则燃起了大火，并有1人因此受伤。而在俄罗斯境内，俄罗斯3大反对军之一的自由军团还于3月17日夜间在新西伯利亚展开行动，瞄准了当地的一个通讯塔。在发布的视频画面中，大火已经将该通讯塔烧毁，并且还在向周围蔓延。俄军在新西伯利亚的通信因而受到影响。哈尔科夫方向，乌军用上了更大弹头的 FPV 无人机。据 RBC 新闻报道，俄军近期在边境外建立了多个据点，加大了对哈尔科夫的攻势。乌军则提前做好了防御部署，并在侦察后率先袭击了俄军的阵地。报道称，乌军发射了5架 FPV 无人机，袭击了俄军一个临时指挥部。流出的现场视频显示，空袭中乌军无人机先后向俄军阵地投掷了近10枚炸弹，并精准击中了他们的指挥部，随后引发了剧烈爆炸和燃起大火，并点燃了周围的武器库。具体损失正在统计中。而受此大挫的俄军趁着夜色向哈尔科夫发起偷袭行动，并炮击了19亩一带。据悉，当地居民区被炮弹击中，导致1人死亡，另有3人受伤，但俄方否认将民房当作目标。库皮扬斯克方向，乌方消息称，德沃里奇纳的俄军因缺乏装备和渡口，目前仍被阻击在奥斯基尔河右岸。但乌军无人机团副指挥官表示，俄军正不断将人员转移到该地区，同时安排2到3人小队不断进行骚扰进攻。斯瓦托夫方向，乌军第3亚速突击团在解放新奥赫里霍里夫卡村后，目前正在解放纳迪亚村，且已控制了该定居点的大部分区域。顿涅茨克州托列茨克方向 ，Deep State 表示，该地局势十分混乱，接触线一直处于动态，双方的战斗方式主要采用徒步和机动小队突击队。目前，乌军第93旅等部在成功收复托列茨克矿区后，昨日并没有发起进攻，而俄军则趁机完成了第150摩托化步兵师的轮换部署。红军村方向战线没有确认变化，不过据乌方报告显示，俄军机械化攻势呈现直线下降趋势。报告称，在几周前，俄军每天都会进行机械化攻击，但现在俄军只能每2到3周才会发起一次机械化攻击，其余时间主要进行步兵突击或摩托化攻击。乌克兰霍尔迪察集团军发言人特雷胡波夫少校报告说，俄军在2025年1月和2月在该方向损失了大约300辆装甲车。乌南战场扎波罗热方向，据乌军第24独立突击营艾达尔排长称，俄军加强了扎波罗热地区多个定居点的活动。俄方消息称，上周开始，俄军向扎波罗热前线增派部队，并发起了自2022年以来的新一轮推进。有尚未证实的消息称，俄军在斯特波夫和谢尔巴基取得了进展。更南端的赫尔松方向，据诺尔报告报道，乌军强渡第聂伯河，向左岸的俄军阵地发动了突袭，成功控制了科尔松卡村北部多个阵地，在左岸建立了滩头堡。报道称，乌军于在清晨在火炮和无人机的支持下，突破了俄军的防线，成功拿下了河对岸的一个滩头堡据点。紧接着，乌军沿着该据点继续向左岸的俄军控制区进发，相继收复了数块石地。俄方尚未对此作出回应，详细的战场信息还有待进一步确认。不过，1周以来，乌军明显加大了对赫尔松地区的进攻。如果没有记错的话，这应该是2024年下半年以来，乌军第一次在第聂伯河左岸展开行动，目前意图未明。总之，尽管乌军在库尔斯克陷入了不利的局面，但他们在乌东的反击却取得了不错的进展。加上欧洲的大力支持，乌军当前的局势远没有预计的那般困难。据乌总参谋部发布的数据显示，3月17日，俄军新增伤亡1210人，被摧毁19辆坦克、37门火炮。报仇不隔夜，在中东战场，据美国海军学会新闻网报道，在美军15日空袭也门胡塞武装后，这支获伊朗支持的部队随即宣称对美国海军杜鲁门号航母打击群发动了远程打击。据胡塞组织发言人萨里准将在 X 平台上表示，胡塞武装对准红海北部的杜鲁门号航母打击群发射了18枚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以及1架无人机。据悉，当天计划向也门发动进攻的多架美军战机被迫返航，这也是自1月19日哈马斯与以色列停火后，胡塞组织首次针对美军舰艇发起挑衅行动。胡塞领导人胡塞16日还警告说，若美军之后还继续轰炸，他们将继续锁定美国船只。对于胡塞武装的反击，福克斯新闻援引一名美国高级国防官员的话称，美国已成功拦截了10多个来袭目标，航母打击群并未受损。
美军星条旗报17日报道，美军已连续3天打击胡塞武装。美国国防部发言人巴奈尔表示，美军行动直到胡塞武装承诺停止袭击美方船只，危及美国人生命那一刻才会停止。同时，他还表示，若胡塞武装不停止向美国人民开火，那美军将毫不留情地削弱胡塞武装能力。他称，保持红海等地航道畅通，这无关中东当地的政治局势，而是将美国利益置于优先。说白了，就是特朗普政府想要为提升关税拿下更多底牌。同一天，美国国防部赫克塞斯也做出相同答复。他表示，美军的行动是为了维持航行自由以及恢复威慑力。他称，靠实力实现和平的日子回来了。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作战次长格林科维奇中将表示，美军中央司令部自上周6起打击胡塞武装目标，现已袭击超过30处，至少打击1处无人机设施，并歼灭数名无人机设施关键人物。他估计，美军在这3天的空袭可能造成数十名胡塞武装人员伤亡，但未伤及也门的平民。3月17日，《纽约时报》援引美国司法部的一封内部信报道称，美国将在2025年3月底前推出调查俄罗斯在乌克兰犯罪行为的国际组织，而且已经通知欧洲盟友，这意味着美国不再追究俄罗斯在乌克兰所犯罪行，也不会让俄罗斯为此承担责任。此外，《纽约时报》还报道称，特朗普政府还打算缩减美国司法部的战争罪问责小组。该小组由美国司法部于2022年成立，旨在协调司法部追究俄军在乌克兰犯下战争罪的责任。特朗普最近的举动表明，美国正在努力使美俄关系升温，且不在乎乌克兰和欧洲的利益，只是想说服俄罗斯坐到谈判桌前。即使俄罗斯为此开出一系列的不对等条件，特朗普也会尽力满足。对于特朗普政府的种种行为，法国议员拉斐尔·格鲁克斯曼3月17日呼吁美国归还自由女神像，称美国不再秉持被赠予的价值观。据悉，自由女神像1886年10月28日为纪念美国独立宣言发表100周年，在纽约港揭幕的是法国送给美国的礼物，由法国人奥古斯特·巴托尔迪设计。这座雕像是双方友谊的象征。但现在，由于特朗普政府近期行为，包括他们与俄罗斯和解的路线，让拉斐尔·格鲁克斯曼感到愤怒。他愤怒表示：“你们不配，我们给了你们，但你们显然鄙视他。即使是自由，也需要一个安全的家园。”韩国真是太惨了，为了帮助美国打仗出男人，为了助韩美军出女人，结果呢？据路透社报道，美国能源部表示，今年1月，拜登政府在离任前直接将韩国列入了敏感国家和其他指定国家名单，而且没有做出任何解释。特朗普政府也没有表示要撤销该决定。列入该名单后，韩国将面临人工智能、核能、量子技术等领域的限制，这一下子就把韩国干蒙圈了。韩国政府紧急与华盛顿沟通，看看究竟怎么个事儿。3月17日，韩国外交部表示，美方已确认韩国已被列入该名单。不过，韩方也表示，韩国将与美国积极磋商，确保不会对韩美之间的能源、科学和技术合作造成负面影响，称韩国曾有被美方列入名单后通过协商而被排除的先例。援引 NBC 网站报道，五角大楼正在考虑增加美国在巴拿马的军事存在，从而拿回巴拿马运河的控制权。例如，美国陆军南方司令部司令阿尔文·哈尔西表示，已向国防部长皮特·赫格塞斯提议，如有必要，可能会加强该地区的美军特遣队。目前，该特遣队拥有200多名士兵。此外，在今年2月初时，新上任总统的特朗普就对重新控制巴拿马运河充满信心。到了3月份时，特朗普告知国会，已经启动了关于巴拿马运河的相关方案。据他介绍，一家大型美国公司计划收购运河周围的2个港口以及相关的战略设施。与此同时，巴拿马于3月12日宣布，将花费1.97亿美元采购4架 A-29 巨嘴鸟轻型攻击机以及2架 C-295 运输机，旨在替换原有的14架老旧机队。此举明面上是为了增加该国在空中巡逻、灾难应变和人道援助方面的能力，但实际上已让巴拿马拥有了空中作战能力。援引路透社报道，俄罗斯指责挪威对斯瓦尔巴群岛实施军事化，并就此事召见了挪威驻莫斯科大使，但挪威否认了这一指控。据挪威外交部新闻官马蒂亚斯·荣维德表示，挪威是北约对俄罗斯北方舰队在北大西洋200万平方公里广阔区域的监测国。挪威当局完全是在依照斯瓦尔巴条约行事。根据该条约，斯瓦尔巴群岛主权属于挪威，不过也允许签署国的公民无需挪威签证也能在该地区定居。例如，据挪威统计局统计，岛上就有2个俄罗斯定居点，分别是巴伦支堡和金字塔。
此外，该条约虽然限制该群岛的军事用途，但这些岛屿并不是非军事区。据《自由时报》援引 Naval News 报道，在朝鲜半岛周边海域，由于朝鲜依赖水雷的不对称作战，这对韩国来说是一项重大挑战。为了缓解这些威胁，韩国正在开发并整合一系列水雷对抗平台以及无人扫雷船，例如用于搜寻和评估水雷环境的自主水下航行器和专门扫雷的遥控潜水器。而在近日举办的2025韩国无人机展上，韩国海军就展示了一款新型无人扫雷艇的概念模型，其由韩华海洋进行设计，旨在利用遥控扫雷声呐和自主扫雷系统进行猎雷和扫雷作业。该舰长约12米，宽约3.2米，排水量不到100吨，配备先进的传感器和自主导航能力，预计可在最少的人为干预下运作，同时有效地清除水雷。其还采用模块化设计，允许未来进行潜在升级，并与其他无人系统整合。此外，韩国航空宇宙工业公司正在研发扫雷直升机，以进一步增强海军从空中探测和清除水雷的能力。据空军与太空部队网站报道，通常来说 ，MQ-9 无人机在地面降落后，一般都会有5至6名地勤人员通过驾驶地面牵引车对其进行拖拉，然后将其送入机棚。其中1人负责驾驶牵引车，1人作为监督员，其余人则在机尾处开展戒护工作，避免飞机碰撞到任何东西。然而，美军近期成功测试了一款遥控电动牵引车，可能会改变这一现状。根据报道，该车由 TOW-FLEXX 公司研发，其能够牵引重达2.2吨的 MQ-9 无人机，且目前已在新墨西哥州霍洛曼空军基地使用。与传统牵引车相比，其体积小，并配备有光学侦测防撞系统，在发现障碍物时还会自动暂停牵引，然后通过光电系统辨识飞机翼展大小长度，侦测障碍物与飞机的距离。同时，该牵引车还可原地旋转，使行进路线更精准，并允许飞机在简陋机场进行作业，可借此强化美军的敏捷作战部署效能。且整个流程只需3名地勤人员，能够节省大量人力。预计如果使用这款牵引车拖曳 MQ-9，每年可节省约3000小时的时间，而且根据型号的不同，牵引车的价格仅在5至9万美元之间。援引 BBC 报道，伊拉克总理于3月14日证实，在伊拉克情报单位与美国为首的国际联军合作下，成功清除了伊斯兰国在叙利亚与伊拉克的指挥官，这也是该组织的第2号人物。随后，美国总统特朗普也确认了这项消息，并在 Truth Social 平台发文称，以实力谋取和平。伊斯兰国曾于2014年趁着伊拉克战乱大幅扩张，一度控制了叙利亚东北部以及伊拉克北部共8.8万平方公里的土地。但在美国为首的国际联军发起行动后，伊拉克于2017年击败伊斯兰国。到了2019年，伊斯兰国丢失了所有据点，该组织开始以零星进攻的方式，持续在中东地区对各国发动袭击。援引战区报道，一艘失控的商用油轮在巴西东南海岸的桑托斯港撞上了3艘巴西海军巡逻艇以及码头。经后续调查，这艘油轮是由于方向舵出了问题，才酿成了这起事故。而且事发时，该油轮还装有5万吨燃油，所幸并没有发生泄漏。至于被撞的3艘巴西巡逻艇，有2艘是格拉豪级。该级舰排水量200吨，配备有1门40毫米波福斯加农炮，2门20毫米欧瑞康加农炮，自1990年代以来一直在巴西服役。另一艘则是马赛级，其排水量500吨。与格拉豪级有相同的武器，第一艘于2009年服役。需要注意的是，这已经是近期的第3次船舶碰撞事件。第一次是美国杜鲁门号航母与悬挂巴拿马国旗的货船相撞，导致杜鲁门号在希腊苏达湾接受初步维修后，才再次返回海上。第2次是悬挂美国国旗的油轮在英国海岸附近被悬挂葡萄牙国旗的货船撞倒后起火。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乌军的战斗明显有往南的趋势，接下来是否会有大范围的反击呢？另外，欧洲就乌克兰停火协议和维和已达成一致，但俄罗斯明显不同意，美国接下来会如何抉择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